各位评审好，我们是 B17组，组员有蔡佑才、郑宇轩跟陈文祥。那我们专题是球面并联机械手运动与探讨。扎一要以程式控制连杆独立还有同动。那应用感测器量测平板作动的角度，再利用手动的球面并联机械手来探讨运动，最后再修正零件的配合、感测器的量测还有误差等。结构设计，我们利用 SolidWorks 绘制零件，并与组合图完成配合之后，先将零件转成 STL 档，汇入 Cura， 再利用 3D 列印机将零件印出，并且将实体的 3D 列印件进行组装配合。以下是零件图跟实体零件图。组合图、SolidWorks 组合图以及 3D 列印实体组合图。电控系统在编辑 Arduino 配线方面，同时安装3颗伺服马达以及3轴感测器时，因为电压不够，而需要外加电路板以及电源供应器，并且将两系统于电路板上完成共同接地，让两电路系统能够共同运作。研究方法：球面并联机械手工作原理是由3个伺服马达作为动力。利用固定于马达上主动齿轮啮合于轴上，使被动齿轮转动，再由被动齿轮轴带动主动摇臂，主动摇臂再带动衔接的支撑臂，再借由支撑臂带动上方的平台，最后平台上方安装一个6轴感测器，并在机械手运动时量测其坐标值。接下来是我们球面并联机械手运动的实际操作，以及我们感测器的角度量测值。接下来是我们手动的并联机械手。先固定2、3马达，转动第一颗马达。在转完之后，再固定1、3马达，转动第2颗马达。接下来我们进行运动路径探讨。在一开始第一个马达转动45度时，我们量测值是35度。